为了增加收入，做资源回收，铅笔套吸管好用久一点。为了省电费，冰箱不插电。为了增加热量，白饭加糖，有时抓田里的瓜牛来下菜。对我来说只是一日体验，对许多贫穷家庭的弱势孩童来说却是每日的体验。儿福联盟邀您一同翻转弱势孩童的贫穷日常。穷活大作战，没你就不行。